这个例子，如果你们看懂的，那至少说我黑板上讲的这些前半段的式子，你们是了解的。这个例子只用到我们前面讲的这么多公式里面的前半段的一些式子而已。那你看第3个答案，经过1秒之后，物体的这个位置、速度、加速度，它变成多少？所以说很容易啊，这个你把这个 t 等于1带进来，就可以得到这个位。t 等于1带进来，就可以得到这个值。那速度已经知道了啦，就是对这个式子微分。对这个式子微分，题目给你了，你不要再去背这一个的微分哦。你不要搞不清楚状况啊哈。这个题目给你的这个方式，它有没有加分？没有。你不要用这一个去微分之后，然后把 t 等于1带进来这个式子哦，那你这样就没有弄清楚这个题目的这个真正的含义了哦，知道吗？题目没有这个规。所以说 t 等于1秒的时候，你要去算速度跟加速度的时候，你要用这一个式子去微分，你不要用我们之前那个解决运动方程式得到的这个解去微分，千万不要做这个事情。所以说 t 等于1秒的时候，它的位移是多少 ？t 等于1秒的时候，它的位移你把它带进来 ，s 等于0.25。cosine， 刚才我们算出来了，派除以8.0是0.393每秒弧度。0.393，时间1秒，所以说你可以得到这一个 s 是多少？0.231公尺。我还是再重新讲一次哦，你们现在每次上物理课还是要带这个计算机啊哈。有时候我叫你们按一下这个数字。所以说这个算出来是0.231公尺。那它的速度，速度是多少？你现在位移是这个函数，题目是给你这个函数，所以说速度对这个位移，对时间项微分，你可以得到这个负的 cos 微分是负的负0.25，sin 0.25负0.25 sin 开除以8.0 t。但是这个 t 前面还有这个系数，所以说你这个前面还要再把它拉出来。所以说这个你自己在微分的时候要特别注意。这个把它常数拉出来，派除以8，sin 派除以8t， 这样没有问题。前面这个系数不要漏掉了，因为在 sin 这个函数里面。它 t 前面还有这个系数，派除以8.0，所以说你对这一个 sin omega t 微分 sin 括号里面这一个项微分的时候，因为它是时间的项，所以说你时间项微分完之后，前面这个系数你要把它带出来。假设 s 等于 cosine sin t， 那 s 微分是多少？微分一次是多少 ？s 的导函数是多少？这个系数要记得带出来啊。所以说你们在算这个题目的时候，你不要把前面这一项微分完之后，这一项漏掉了，这个算出来就不对。所以说一样的，你把这个时间带进来，就可以得到负0.25乘以派除以8.0 sin 0.393，这个是0.393的啊。sin 0.393乘以1，这个速度是负0.037每秒公尺。那加速度也是一样你再对这个速度项微分，这样再继续做。
那个刘思雨哦，你那个我们要加油，你不要连这个最基本的都不会，真的不晓得你能撑几个学期啊！你如果连这个都不会，我真的不晓得你能撑几个学期。你再怎样都要想办法把它背起来啊！这个跟你们之前念什么无关的哦。你既然来这边念，你就要抛弃以前说，我以前是念什么的。很多同学都是把责任归咎说，我以前不是念这个的，我以前是念什么的。所以说数学、什么物理、化学比较弱。我希望说你们，现在已经都进来快1年了，不要再把这个当借口。既然来了，就专心在这边好好的学习啊，这样你才能顺顺利利的4年踏出这个校门。不然你就是永远坐在这个教室，在校园里面骑着摩托车换教室换来换去，看你要换几个，大家看得都痛苦了啊。所以说这个例子麻烦你们这个回去好好看一下啊。你这个例子看得懂，那这个解决运动方程式前半段的观念大概就 OK 了。这个不要讲了。这个例子我把它放在平台上面，那个以前这个例子，那个补救教有时候跟他们讲一下。好，这个例子不会那么快讲到这里啊，可能要第2次以后。好，第1次可能还讲不到。你记住，如果忘记给你记住一下这个例子。好，另外一本课本就是另外一本课本就这个例子是在讲这个后半段的应用的就是说这个能量跟动能之间的一个关系，我们就不要讲，因为我们还要配合这个实验的进度，因为你们已经开始在做实验了，我们赶快进到下一个单元。所以说我们这个单元就停到这边，先停到这边，那我们进到下一个单元，就是说在13章这个部分内容很多了那我主要把它区分成2个部分，就是说第2个部分是在讲波，那讲这个波是在接后面的光学。我就说你们在期中考之前的实验课都是在做这个光学实验。我这一学期增加2个实验的单元，所以说在期中考之前全部都在做这个光学的实验，所以说你们好好学。我们期中考之前就是考到波光学，考到波光学，所以说你们实验室上面那一套仪器要好好爱护啊！你们连班要好好爱护，不要把它弄坏了。那一套仪器是最新的你们学长之前都没有用过。那这个部分，我们前面讲的，我把它大概分成第1个部分。那我们现在讲这个后面第2个部分。那前面第1个部分，这个阻尼的震荡，这个我没讲了我看你们自己以后到了你们自己的，看工程数学或是其他专业科目会不会讲到，或是地震工程应该就会讲到我们没办法再讲那么多单元，而且这个部分也比较难。这个部分比较难。我还是给你们看一下那个方形不要说我好像说跟你们讲的什么都很难，让你们看了知道真的这个方程式是不好解，让你们心里有底。不要说好像我都在唬你们。你看，之前我们的方程式是 F 等于 ma 等于负 ks， 最基本的这个简谐运动的方程式70一开始的方程。那现在对这个系统来讲多了一个空气阻力负伽马 v， 所以说你看这一项产生的时候，你要去解这一个微分方程式就复杂了，就没那么容易了，这是第1个你们以后可能会教到的。那另外一个更复杂，你看这个解，最后就是你要解这一个嘛。之前我们只有这一项跟这一项，现在中间又多了这一项，更不好解那你光看这个答案就知道是蛮复杂的。那另外一个方程式，另外一种情形就是这个
强迫震荡的哦。你看这一个 f， 它是 cosine 的函数。我这个更复杂了哦。本来这边刚才前面那一个方程式，这三项加起来等于 f， 现在这个这三项加起来等于 f cosine omega p。哦，在将来你们在学公数解这种二阶或是高阶微方程的时候，你就知道，只要在这个方程式里面多一项的时候，你再解就没那么容易了，就没那么容易。但是你们还是要想办法去学的啊，想办法去学，因为这个研究所考试会考。比较好的学校，国立大学研究所的公数题目会类似考这一种。以前我大学，我跟你们讲，我以前我念大学是念交大，那一年很倒霉哈、哦。研究所的工程数学，像土木系我们平科大几个组，结构、大地、水利测量，有没有测量组？没有，只有3个组。以前我们就是结构、大地测量，还有什么组？水利。一组老师出一题，哦，有一题是出这一种的。出这种形式的我都还记，但是我又考不好。我去收集每个老师有曾经上过公数的哈，每个考古题都把它收集起来是没办法。有抓到1、2题的哈，但是类似的，但是终究还是不比其他的了哈。每个老师每一组他强调的这个重点都不一样啊，虽然是公数，但是对每一组的那个学习来讲，不同组别的学生的学习来讲。也许这个方程式对练结构组是很重要的，但是对练水利组或是大地组这个方程式是不重要的。那个老师他觉得这个在他们这个领域很重要，他就出这种，出这种，你就玩不起来了。所以说我们跟你们讲的这个解的这个原始的方程式是很简单的啦，跟刚才那2个方程式比起来是很简单的。那我们今天要讲的是后半段就是说第2个部分这几个单元，包括这个波的基本概念。那这边这是另外一本书，它有讲到一些地震的东西啦。其实这不是我的专长，是那个系上那个薛玉清老师的专长，他会看地震工程。他以前跟他聊天的时候，他在讲什么 P 波、S 波，我根本搞不清楚。我问过他，但是他跟我讲我忘了。但是为了要上你们的课，我必须自己去看。终于找到了，不小心问到某一本教科书有这个东西，我就才有一些概念。我们看一下这个基本的这个描述吧。基本上这个坡，你们在这个流利，通常流利教不到，流利后面的名曲，或是你们的名曲单独一门课程，会讲到这个题目会考。以后你们参加那个技师考、高考，这个涌浪的问题就是坡的问题，就一定考1题。涌浪的问题。那坡是什么？坡是一个劳动的一个传递。那其实对我们土木的同学来讲，土木系或是说其他机械结构、机械或是其他系的同学来讲，我们强调的还是力学坡，因为我们学校的工学院这几个组都是在做力学的啦，所以说我们上学期的物理1强调的是在力学。那坡也是有很多种坡那我们在这个领域里面，我们强调的是这个力学坡。这是什么？它就是一种需要经介质传播的一个波啦，像水波或是地震所产生的震波。所以说你们现在有一定概念现在我们台湾每一年都会大大小小的地震，那你总是念土木的啦总是希望说多对这个波的一些传递，或是它的一些专有名词多了解一些，或是它的一些现象。那当然了，这个现象比较蛮复杂的，还包括一些地质的一个变动所以说，至少在你们这个大1的物理，如果我稍微帮你们补充一下这方面的知识，那我想以后你们到了高年级，如果有接触到这个课程的时候，我想
不是完全陌生的了。那当这个波经过介质中的支点会被扰动而离开平衡点位时，就像我们台湾的正点被压缩或是拉长。所以说波通过时，支点又会回到它平衡的位置。所以说你看，像那个你到海边去玩，跟女朋友到海边去玩，到黄金海岸去玩，这个波打到沙滩上，是吧？然后有时候它过来的时候，那个波浪会很大。那打完之后它就消失了，它又回到平衡点的位置。那所有的波都带有能量跟动量。我现在再问你们，这个能量里面有我们比较接触到的就是动能跟位能。动量，还有一个什么冲量？有哪一个同学可以上来黑板跟我很清楚的把这个动量、能量、动能、位能、动量、冲量的公式把它写出来？有谁？这个上学期我们都上过的，有谁可以经过2个月的休息之后，休兵之后可以把这4个公式写出来？动能、位能我们已经教了，已经这一学期又重新教了。那这个动量跟冲量，有谁可以把它写出来？你们不上来写，我下次小考就考这样我们不是没有教过，是我们在帮你们复习考，你们又忘了，那我没办法。所以说这一学期的考试小考或是大考，只要以前我有上，或者是有可能会考我现在跟你们讲，圣灵较衰。我想到什么就考，但是我有考的，就是一定有跟你们教过的。你不要说学到这个时候动能、位能、动量、冲量都还不知道，至少你最基本的公式要会啊。我不是考你们计算，这就好像在考解释名词一样。还有一大题中环音呢，还没跟你们讲。中环音，你看这上面叫做中环音。行进波的英文你把它写出来，T 开头的。这是学校规划的啦这个你们的那个英检那个通过率太低，希望英文老师加强你们的英文能力。那连带的我们也被受到影响。在教授这些专业课程，包括你们大一这些基础课程的时候，要有一大题中翻英。我先跟你们讲，至少我这一学期出题又多了这2种内容谁叫你们不早一年出生？就是这样。愈晚出生的你愈无位通答课的题目愈难，就是这样。我刚好又想到一些要整你们的方式，但是为你们好啦为你们好啦。我们看一下这个波的形式波大概有这3种，那当然另外一种就是其他嘛我们最主要是讲这3种：行进波，还有横波、纵波。纵波是什么？横波是什么？等一下我们讲我们先讲这个行进波。我们先看这个文字，再来看这个图你看这个把一个端固定而且拉紧的绳子，用手在另外一端上下抖动，那绳子的一个震动称为脉冲。它会以一个速率向右那因为它是固定在右边嘛，那如果固定在左边就是向左这种形式的扰动就是行进波。那你看它身中的一个脉动就是脉冲你看这样你把它震一下，它会弹起来。所以说你如果生病的时候，你真的住院了，护士小姐会每天帮你量脉。那像你们这个年纪最喜欢让护士小姐摸。那第2个是横波。你看这个图，横波是什么？这个扰动呢沿着波行进的方向移动，垂直你看这个波往前走，但是它这个介质是怎样？垂直的，要记住是垂直的。所以说这个横波就叫做所谓的这个 S 波啦。S 波你们要记起来，我等一下切换一下。
那你看另外一个就是这一个纵坡，纵坡是什么？就是说跟行进坡这个介质的位移方向跟坡行进的方向是平行的，平行的。所以说这个纵坡我们就叫做压缩坡，那这个纵坡叫劈坡，劈坡。你看这个，我没有再打了啦哈，你们看一下这个地震的那个坡，它大概可以分成横坡跟纵坡。这个坡横坡跟纵坡就是我们刚才讲的哦，那这个纵坡就是所谓的劈坡。哦，那另外一个就是横向的坡，横坡就是所谓的 S 坡。哦，劈坡跟横坡是专有的术语的啦哈。一般我们看到的就是所谓的纵坡跟横坡，但是你讲到劈坡或是 S 坡的时候，这个就是专门术语了。哦，纵坡是什么？就是地震波中速度最快的，这个纵坡是速度最快的坡，那横坡就比较慢。你看它每秒4到8公里，这个多快，飙车都没办法飙成这个样子。那它就像空气中的声波，沿正坡行进方向，的这个地球内部分被挤压，然后被拉开。这个后面有图啊，我们先把这个文字讲完。那在 S 坡中，地球内部的物质振动的方向和正坡行进的方向垂直。经由这2种坡抵达不同的测站时间，地质学家就可以将地震中心决定出来。所以说你们念土木的以后也有可能成为地质专家。你如果走那个大地主的，那你对土壤很有兴趣，那你有可能会变成这个地质专家嘛。所以说你看这个你们将来修课的时候会讲啊。其实这个我已经很久没看了，只是可能有些细节不是很清楚的。但是说我们在物理这边既然已经把你这个 P 波跟 S 波把它点出来了，那我们就稍微给你们看一下。你看这个坡行进的方向，岩石这边是3种不同的它把它分成这3种。那对 P 坡来讲，我们刚才讲过，这个介质行进的方向是跟那个坡行进的方向是垂直的，是垂直的。不是 P 坡是平行的。你看这个坡行进的方向是这样，留下是这个方向。那你看它这个岩石运动的方向，就是它这个坡行进的方向跟这个岩石支点运动的方向是平行的。那 S 坡就是垂直。你看坡行进的方向是这个方向，那岩石行进的方向，我记得这个是所谓的这个滑动面。以前这个上下是指滑动面。上下。对，你还记不记得？是断层滑动面吗？是不是指它有一个上一个下？这个是不是指那个？它这边是打这个支点运动的方向，因为这个我没有再去详细查工程地质的书了，因为这个是另外一本书上面的。滑动面。好像不是啊，好像不是哦。它这个只是单纯的岩石支点运动的方向，有垂直向下、垂直向上，但是它的观念就是说，对 S 坡来讲，它介质是跟这个坡行进的方向是垂直的，那纵坡是互相平行。那另外一个就是表面坡，所以说这个将来你们修课会遇到啊，这个你们将来到了专门课程的时候，老师再特别给你们注解，特别注解。所以说你看那个当初，包括这个是1995嘛，那车龙埔更早了哦，台湾的车龙埔，那个时候车龙埔地震那一年，我刚好睡在研究室的这个会议桌上面，会议桌是长条的，困你宾馆，在台北，但是不知道外面发生了这么惨烈的事情，睡醒了，摇醒了，那个时候惊走无路，研究室在4楼，一直在摇，要往下跑又不是，只好乖乖待到天亮。天亮一打开那个电脑，哇，真惨啊！那个时候你们已经还很小，10几年前，应该是比1995还早。车龙埔好像10几年前的事情，我还在念博士班的时候。那你看这个是日本关西的这个地震啊，1995年。你看这个
你念结构组的，就是像化成这种的时候，你就有工作了，你就有工作。那像这个我们南部这边，你看这个台风来或是洪水来的时候，把那个桥冲毁，一个是这个水利的、大地的，包括整个集水区水土破坏，还有包括水保的，哦，那你那个念结构的，就是桥梁坏了要怎么重新去规划，重新去规划。那做环工的，这个下游的、上游、下游的水质的改变什么，全部纳进来了。所以说我跟你们讲，你现在是念土木系毕业，拿到土木系的毕业证书毕业，将来你到外面，不管你是到这一个政府单位或是到顾问公司，你所接触到的，就是在我们学校所谓的环工学那个土环学群里面的这些内容，你可能都会遇到，都会遇到。所以说你们现在就是修课，最好那个像你们修完化学了嘛，化学是修完的，不晓得你们修的怎样，我不知道。就是说，基本的化学的知识你一定要有。那水保系有一些基本的课，集水区的治理或是你们如果真的可以去修一下，比较实务性的课程。这个将来你们到外面工作就知道了。你只要记住说，我曾经有讲过这些句，好像我老师有讲过，好像某些话就好。现在不一定要记起来，因为也许对你们来讲，你们才大一，距离太遥远。所以说，你看这个桥梁断的这个样子很恐怖啊，就好像那个捷运整个这个垮下来一样，台北捷运这样整个垮下来。还有那是什么台风是？什么台风把那个台北捷运全部水灌了？捷运站的水，那个全部捷运站水全部灌到捷运站里面的。什么台风了？我忘了，那个都已经很久了，是几年前的事。那你看这个正压，那最主要就是能量嘛，波在传递最主要是能量一直在改变，一直在传递，所以说你看它的正量在这里，它一直延伸哦。看这个。更细的东西，你们到修那个工程地址的时候，老师会讲得更清楚了我这边只是沾点酱油，沾点皮毛，给你们知道有这些资讯而已。那这个我想你们每个人都玩过了你把这个石头丢到这个水池里面的时候，会产生这种现象，扩散的现象，然后慢慢的，这个就没有，或就消失了。这都是一种能量的一个传递的一个现象。那当然你要有一个量化的数据量化的数据，这个地震的强度是多少，它的平均功率你要怎么去算就是它这个公式你们了解一下最好。这个我们考试不会考啦这个考试不会，只是让你们知道有一个这个东西你看，对一个由3度空间的介质所传播的波，像声波是地震的波，它的强度是什么？波每个单位面积的平均功率，每个 A 是每个单位面积的平均 ，P 是功率，这个 I 是强度，它的强度是多少？可以算出来。功率的单位是瓦，这个 W 是瓦，瓦特瓦，那面积的单位是米平方。所以说你看，你如果我有一个同学在睡觉，你突然去他旁边，咵一下，可以测到多少？不知道，没有测出去，让人吓一跳啊！然后马上一拳给你揍下去，知道吗？我之前不是有什么在什么节日的时候有一些比赛吗？或是说那个情人节的时候有接吻比赛，类似的这种活动。这个你们了解一下这个了解一下。我不考，但是我这些内容都是从另外一本教科书，从这本教科书拿出来的我再看，前提是我这个我不会考不会的，只是说让你们知道说有这些知识念物理的时候，你当然就要赶快希望说有什么知识可以跟专业课程去做一个相接轨的。先做一个初步的一个接触，这样对你们整个学习的一个连串性会比较好。
哦，那你看这个强度跟波源之间的距离要怎么算？这个啊，我没给你们考过了，这个在生机系有给他考过，类似这种公式的，但是都不会写，在那边骂。对，就是那一次全班平均期中考18分的样子，后来只好给他们重考。对大部分的波，它强度是随着距离而减少嘛，这个你可以想象的，这个波传递越走越长的时候，它的这个那个波的能量一定是越来越小。那部分的能量我会被传递的这个介质所吸收，那介质所吸收的能量的多寡和介质有关了啊。那不同的介质它的吸收的强度会不一样。那空气对声波的吸收就很少。所以说声音可以传播的很远，所以说你看你给它喊下去，你就传了。那你会说你在干嘛？那你下课就参与，搞不好课下课他马上跟你翻脸。所以说你看这个强度，就是功率，这个4拍是什么？它是刚才我们讲过面积，每个单位面积有多少功率？那它这个面积是用这个4拍平方的啊，它是用一个假设它是一个点波源，所以说是一个圆，波上波出去的时候是一个圆，这样慢慢扩散的，就像刚才这个图一样，所以说它是不是一个圆？圆，它的面积是多少？是用这个点圆点波源的形式4拍。你看它是说这个点波也向各方向均匀辐射出的能量，没有反射或吸收。我们刚好讲到这边，先告一个段落了。